好，我们再来提一下那个，关于独立成分分析法 （Independent Component Analysis），缩写一样是用字首缩写，我们称作 ICA。这样的一个方式到底可以，这样的一个分析方法到底可以为我们多带来一些什么样的一个资讯？好，那这个只要提到 ICA，你去翻所有相关的书，它一定都会提到这个最早的这个 ICA 问题，其实就是来自于这样的一个 problem，就是我们称作 cocktail party 的一个 problem，就是它是一个鸡尾酒会的一个模型啊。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假设现在你看到就是在鸡尾酒会里面，不管是有人在讲话还是有人在唱歌，哈，都没关系。现在假设有三个人，他们站在台上唱歌或讲话，那台下现在在不同的方位有三支不同的麦克风在做收音的动作。那这个收音呢，其实就是一个我们说的一个量测，或者我们说一个 channel 的一个动作。所以等于说，我现在这个大 X 里面其实包含了三个 variable，就是 X1、X2 跟 X3。那当然，他们一定都是一个时间的变数，就是假设我们一样是有大 N 个时间点这样的一个情况。那这边的假设跟刚刚的 BCA 也非常非常像，就是我们今天的量测量原则上来说一定是要大于等于我们这个 number of speaker 或是 singer，就是等于说我们假设我们今天想要还原出三个 source 或三个独立成分的话，理论上我们至少要有三个 major。这个道理很简单，因为我们刚刚说我们用都是所谓的 linear combination 或是 linear transformation，那这跟我们在高中解这个所谓联立方程式是一样的。如果你只有两个未知数，就 at least 要有两个 equation 来解嘛。所以你今天要一个 equation，就必须要有一个 measurement，一个 channel 或是一个量测的一个数值。所以你今天在这个问题上面，你想要解出三个人的声音来，或是三个 source 来的话，你就一定至少要有三支以上的麦克风，才能够达到这样的一个问题。好，所以问题很简单。如果说你今天量知道讯号，其实你认为它是包含了几种不同的成分来混合出来的，那你第一件要先问的事情就是你的量测量够不够多，多到你足以去还原出这些不同的讯号成分。假设你今天认为说，比如说你的这个讯号成分可能来自于呼吸，可能来自于心跳，可能来自于很多不同，比如说什么 facial muscle 什么，你有四五种不同的来源，但是你其实只有两三个 channel。那很可惜，你可能只能看到一部分的一个 source，或是甚至你只能看到混合出来的一个结果，这是比较可惜的地方。好，所以这个是第一个，我们在 cocktail party problem 上，我们第一个要先面临到的，我们称作 constraint 或是 limitation。好，那接下来我们回到刚刚的问题，既然我们现在有三支麦克风在收音，那这三支麦克风当然都分别距离这三个人有不同的一个 distance 嘛，所以我们其实写成数学，讨厌一点，我们把它写成数学的话，其实它就会像这个样子。假设我现在第一支麦克风其实是离第一个人，我们称作左边这个人叫做 source one 好了，中间这个人叫做 source two，那第三个人叫做 source three。所以其实我第一支麦克风所收到的一定是这个人的声音最大声的，这个人声音中间的，这个人声音离最远，所以它最小声。所以我们用 linear combination，它其实长像这样，就是0.7的 s one 加0.2的这个 s two 加上0.1的这个 s three 这样的一个 combination。所以像在中间这个位置，可能就是它的声音最大，这两个声音可能差不多，所以它可能是0.3、0.4、0.3。那同样到 X3 这边的话，它可能就是，一样反过来，就是第一个人声音最小声，它只有0.1，第二个人是0.2，那离它最近的第三个人是0.7。所以这个一样，我们把它写成这个线性代数或是矩阵的一个形式，就长这样。我现在手上有一批我想要知道这个，比如说三个人的一个声音，那我现在手上有三支麦克风所得到的混合量，我只知道它们是经由一个 linear combination，就是一个线性混合、线性的组合。那是透过就是我们刚刚说，其实这个大 A 啦，当然你其实可以把它写成是这个三乘三的一个矩阵，就分别包含0.7、0.2、0.1、0.3、0.4、0.3、0.1、0.2、0.7，它就可以写成一个大 A 的这个矩阵。所以我们有时候把这个 A，或者有时候我们如果要小写这个系数，我们会用小写 A，然后一一小写 A 一二，这样的一个写法，所以这个我们把大 A 其实称作是一个 mixing matrix，它是一个混合矩阵，它就是把我们手上有的，我们认为有的这些 source 给经过一个 linear combination 得到我们这个 mixture 的一个或是 mix 的一个量测量，这样。好，那现在问题很简单，量测量一定永远都在我们手上嘛，我们手上一定有我们量测到的讯号，但是我们有两个东西不知道，我们不知道这个讯号怎么混合的。
我们也不知道最后到底有几个 source， 一般来说应该你都不能肯定这件事情，所以变成是说你不知道 A 这个 term， 你也不知道 S 这个 term， 你甚至不知道这个 A 跟 S 的 dimension 是长多少。那当然 dimension 这件事情其实在做 IC 的情况下是你必须要先假设的，比如说我认为这个里面可能有三个 source， 可能有几个 source 这样的一个概念，那你要先设定好这样一个条件，然后让它去做一个推估，或者是我们说这个最佳化的动作，让它去推出这个 S 长的是什么样子。那当然以这个矩阵的形式来说，其实假设啊，假设它不是矩阵，假设它是一个数字，我们说好像有一个 X 的变数等于小 A 乘上 S 这个变数，我们通常解 S 要怎么办，就是讲就是把 A 除到左边去嘛，就是 X 除以 A 就会等于 S 嘛。那当然因为现在这是个矩阵，所以我们写法上比较麻烦，你会变成是 A 的 inverse， 就是矩阵反矩阵乘上 X 这个向量会等于 S 这个向量。那问题还是一样，我虽然换了个位置，但是我还是不知道它怎么混合，我也不知道这个 source 是长什么样。所以其实在这个过程中，通常我们在一些有两个以上未知数比较复杂的 model 的时候，我们要给一些假设，就是去限制这个最后的解会有哪几种可能。好，这边是它的假设跟一些限制。我们先看一下，大家要先知道它的核心概念跟 PCA 不一样。PCA 其实大家用到后来都只在降低资料维度，在做这个去杂讯的动作。但是它很难像我刚刚说，就是我们刚看到那 PC1 跟 PC2， 它其实跟我们原本推估的预设这个 simulated 的这个 source 其实完全不一样。所以它没有办法去 extract 出提取出一个 meaningful， 一个 physiological 或是一个 physical meaningful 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讯号来源，或者我们有时候简称讯源，就是一个 source 这样的一个东西。所以 ICA 不一样，就是它要跳出 PCA 这个框框，它要想办法能够让你还原出我们说的这个 independent source 或 independent component， 这是很不一样的地方。所以通常我们最后在使用上都会把 PCA 接在 ICA 前面， ICA 放在 PCA 的后面，来达到这样的一个目标。好，那我们现在因为刚刚说的这个information 有限的情况下，实际上我们必须给这个 model 一个假设。第一个假设就是刚刚我们刚刚说的这三个 source， 就比如说刚刚这三位这个歌唱者好，他们这个发生的情况理论上必须是 independent， 你不能说有两个人其实唱一模一样，他们看着一样谱唱一模一样的东西，然后你要解析出两个人声音，这比较困难。所以一般我们都会假设我们今天要解这个东西，它必须是独立的变数。所谓不独立的话，意思就是说他们的这个变化情况，我们说 statistically 来讲，就是从统计学上来说，所谓独立就是他们共同的几率分布其实会等于他们各自几率分布的相乘。也就是说，我与其去看这两个同时出现的几率，我其实可以单独去看各自出现的几率，再做一个相乘就行了。就好像我们说这个掷铜板跟掷骰子一样的道理。今天如果你左手拿着这个铜板，右手拿着骰子，我问你，这个铜板掷出这个正面，骰子掷出这个一，这样就一点，这个情况下几率应该是多少？大家都知道怎么算，很简单，就是二分之一乘上六分之一嘛。因为这两个事件是独立，不会因为你今天这个投，就是你投出是这个硬币是投的情况下，这个骰子出现一的几率就会变高，不会，他们是两个 independent 的一个事件。所以这个我们所谓 independent， 就是希望说实际上他们在这个出现几率上，他们在分布上其实是各自可以独立开来来看待它的这件事情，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情况。所以是第一个，我们会先假设所有的讯源，不管有几个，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都会希望它是 independent 的一个 source。好，那第二个条件比较抽象一点，但是我们一般都会希望讯号的分布就是这个 S， 比如说我有五个 S 好，就是 S1、S2、S3、S4、S5， 这五个讯号各自的分布，我们都希望它是一个不是高斯哦，是一个 non-Gaussian 的一个 distribution。一般我们常听到高斯分布嘛，但是其实我们现在会希望讯号都是被高斯分布。这个原因其实是扯到这个我们等一下会提到，就是说其实我们会让讯号一样是跟 PC 一样变成 uncorrelated， 或是 covariance 等于零。但是如果我们加上一个 non-Gaussian 这一个条件在里面，我们尽量让讯号变成 non-Gaussian 的一个条件的话，其实我们可以很容易的去推测说这个讯号源其实他们彼此间会是一个独立的情况。这个中间需要比较困难一些证明，不过这个是为什么他需要套用这样的假设，就是希望让后面的事情简单一点。所以这个大家可以记得这两件事情，就是讯号源是独立的，强不是被高斯分布。好，那当然限制
ICA 不是万能的， ICA 有一些限制，比如说某些情况下，假设你今天所量测的物理量，有一些人，比如说你在做动作分析，你今天手上拿到了三个，比如说三个轴向的分析数值，就是 XYZ， 理论上 XYZ 的数值理论上应该要是应该会是独立的嘛，因为我们说他们是三个互相垂直的轴。那假设啊，如果你得到两个 measurement， 比如说这个走路的速度跟走路的力度，肌肉的力度，我不知道，假设你有两个量测量，这两个量测量如果你认为他们中间其实有一个 hidden， 就是我们刚刚说其实一个隐藏的一个 source， 他们可能都来自于一个共同的来源，比如说他们可能就是跟这个比如说动作的强度好了，跟你这个实验的困难度，比如说你希望他在两秒钟就要走回这一趟，这个可能就会影响到他的走路速度跟那个肌力的强度，可能会同时影响这两个因子。那这种情况下，实际上如果你想要从一个 mixture data 回推出这个力度这个因子，当然是有可能，但是你要记得一件事情，你没有办法去回推出力度这个因子的绝对数值，就是它的强度你是没有办法去推估的。为什么？这个道理其实很简单，就是我们这边写的是说你没有办法去推估它的能量强度，就是它的 amplitude intensity， 或者我们有时候说变异数，因为我们刚刚说变异数的算法就是要每一个时间点上的数值去减掉命嘛，如果你根本不知道它的强度，你根本不可能去算变异数。那这个例子以刚刚那个 cocktail party 的例子来解释就是很简单，我们可以透过刚刚这个解这个混合式，解出这个系数来去推估说到底这个每个 source 长什么样子。可是还有一个问题就在于说，一开始到底这三只麦克风距离这个人的距离多远还多近，这个是你不知道。简单来说就是如果你解出来 S1 S2 S3， 你就说第一个人唱歌的声音比较大声，他说他唱歌其实达到了几分贝，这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因为你一开始根本就不知道这个麦克风到底距离这个人有多远。你有可能说今天他唱十分贝，那只是因为你距离拉太远，如果你听到他嘴边一听，其实他是七十分贝不一定。所以这个要特别记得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在解只是一个 mixture 的这个矩阵，就是这个 A 啦，但是到底这个source 的绝对强度或是它的 amplitude， 它会是一个正相关，但是不会是一个绝对数值，这要很小心。有的时候大家在用 ICA 的时候会直接告诉你说我解出来这个实际上它的这个强度就是多少，这个是会被人家批判的，因为这个是中间有一些 miss 的 information 在里面，所以大家先记得这件事情。那第二个是因为某一些原因，实际上你会发现我们解出来这个讯号它的这个正负号有的时候会相反，就是都有可能。比如说我们刚刚说三位，你有可能完全解出一个反向三位也是有可能，但是他们就是差一个正负号，但是到底是正是负这件事情其实一般你很难确定。但是有一种情况下你是可以确定的，这个情况就是如果说它今天是生理讯号，你本来就已经可以预期说这个生理讯号应该 always 都是正的，那很简单，只要解出来是负的你就把它翻正就好，就这么简单的概念。那但是如果像是刚刚那种三位这种概念情况下，是很难，你是很难去推估说到底这个正或负是对还是不对。所以这个是这两点是大家必须要稍微了解一下，就是这可能是一个 ICA 在计算上的一个 constraint。当然这个 constraint 只有局限在你有要直接去针对这个每一个 source 就是讨论的时候才会有的一个问题。如果说你今天只是像刚刚一样，你可能就是解出来之后你一样把比如说我刚刚那个问题，我其实是想把三 wave 丢掉之后再重组一次，看看如果只有这个 triangular wave 会长什么样子。如果你是做这种一样像刚刚那种 reconstruction 动作的话，这个刚刚所提到这些限制其实是完全没有的，就是你根本不用去担心这些事情。好，那我刚刚提到说其实我们都会假设每一个讯号本身应该都是一个非高斯分布，那可是问题就来，你就会觉得说那这样我们很多有时候测量出来的一个讯号，或许它本身的一个散布情况就是一个 Gaussian distribution， 那可是你每一个独立成分都是一个非高斯分布，这样是合理还不合理？那实际上这个大家要记得一个定理，我们称作中文叫中央极限定理，那英文叫做 central limit 的一个 theory。 它的概念其实很简单，它就告诉你说如果你有很多个非高斯分布的这个 variable 这个变数，如果你把很多个这种非高斯分布的这些独立变数，前提当然还是要独立哦，这些独立变数给混合在一起的话，你会发现它们最后 total 的这个分布情况其实还是会逼近一个高斯分布，很有趣。所以你可以看得到这边我有写一个 code， 就是在那个 demo data L9 里面，然后有一个 test 的
send limit 这样的一个 M file， 这个你自己去 run 就好，因为里面 code 非常简单。我原则上就是去用 random ind 这一个指令，我去 generate 出，比如说像荧幕上这边就是我一开始先 generate 出一组，我去 generate 出一组这个 random variable， 就等于说假设我长度是1000或1万好了，我其实就是写 ind 1.1万，是这样的一组，就是我说我是一组这样的一个讯号，我就直接去看它的 histogram。之前跟各位提过，你可以打 HIST 去看它的 histogram， 就是它的分布情况。那它长得像这个样子，你会发现这个分布当然一看就知道绝对不是一个高斯分布。OK， 但如果我现在用 random 这个指令，我刚刚打是 1.1 万，如果我现在打 2.1 万，然后把这个 2.1 万做这个第一个维度上的一个 average 或者 summation 好，你再去算，比如说我把它 average 起来之后，最后还是变成1乘1万。1乘1万这个 figure 我再拿去算一次 histogram， 你就会发现它长出来，它的这个分布会变成像这个样子。虽然两个都是被高斯分布，但是你两一混合之后就发现，诶，它的这个变化量好像已经慢慢变得有点像高斯分布咯。如果你见面的是我用20个 random variable 再去把它做混合，你会发现它越来越趋向高斯分布。所以这个是 central limit theory 告诉你很有趣的事情，就是虽然大家都是独立变数，也大家都很不像高斯分布，可是当大家全部混在一起，它终究还是会趋向于一个高斯分布，这是非常有趣的一个定理。大家可以自己看一下这个 code， 因为它非常短，只有十几行，里面以大家现在的能力应该都可以看得懂。好，所以这个是大家要记得的一件事情。好，那现在问题回来了，我刚刚提到说 ICA 当然目的就是为了要去找这些独立成分嘛，那我们刚刚说的这个独立成分应该每一个都会是一个non-Gaussian 的 distribution。 那现在的问题就来了，我当然知道我现在就是要尽量的让我这个成分之间是互相 independent， 而且让每一个 source 都是呈现一个非高斯分布，但是问题来了，我要怎么样去 measure 所谓非高斯分布的一个量，到底什么样的一个分布是比较像高斯分布，什么样的分布比较不像高斯分布，你应该给它一个数值。如果有了数值，我就可以告诉你说这个数值越大是不是表示它越不是高斯分布，数值越小或是越趋向于什么趋势，我就知道它是什么样的一个分布。只要我们能够找到这样的一个量测量，那我们就能够对这整个流程做一个所谓最佳化的处理。我们就是把这个 non-Gaussian 体非高斯的这个程度化当作是一个 cost 的 function， 就是我们在做最佳化里面会有一个所谓的一个好像一个中文我还不会翻 cost 的 function， energy function 或 objective function，他们有三个名称，但中文我还真不会翻。就是一个我们在迭代的时候，就是为了要去 minimize 或是 maximize 这个数值。比如说 non-Gaussian 体，我们希望它越大越好，那我们就会去用迭代的方式，让它慢慢的趋向于一个大到不能再大的一个情况，它稳定的一个情况，我们就说它是收敛，然后我们就认为这是一个最佳的解，这样的一个概念。好，所以在量测非高斯程度上，其实有几个不同的方式啦。那我们讲一个最基础的，叫做 kurtosis 就好了。大家可以看右边这张图，右边这张图实际上你看这个黑线的部分，黑线有一条比较细的黑线放大一点，这里这条比较黑线的部分，这一条线大家看得到它就是 normal distribution 或者我们说 Gaussian distribution。 那你会发现这条线如果我们拿去算 kurtosis 的话，它的数值其实会等于零，会等于零。那如果我们现在以这条线为基准，我拼命的让这个 distribution不停的变尖，就是让它一直不停的长高，不停的长高，不停的长高。就是如果我维持表面积都是一样的情况下，我慢慢的把它压缩成 peak 比较尖的一个 distribution， 你会发现这个分布就会从这边往上推，就是黑线大概可能就是局限到红线，所以它这个数值会一直往上跳，就是变成 1.223。 也就是说当你今天 kurtosis 等于0的时候，它是一个 normal distribution， 当它这个 kurtosis 是远大于0的时候，其实它代表是一个我们称作Hyper Gaussian 或是一个 Super Gaussian， 就是它是一个比 Gaussian 还要更为尖锐的一个 distribution。 好，那如果说今天反过来我们在这个 normal distribution 再往下看，如果今天让这整个曲线不管是变得更胖，或是我让它变得比较好像往外凸，像这一个比如说这是 normal distribution 这边嘛，我们让这个曲线变得是像这一条，就是稍微这边变得往外凸一点，蓝色就是更夸张凸成这个样子，我让它慢慢的变胖，像这样的情况，你会发现它 kurtosis 是朝向负的在做发展。 OK， 所以今天不管它是这个我们刚刚所说这个比较像是所谓的 super Gaussian 或是 hyper Gaussian 或是所谓的 sub Gaussian，
这两种的哪一种，其实他们都称作 non-Gaussian distribution。 所以我们的目的很简单，就是我们在这个整个过程中，当然第一我们还是会让 data 变成一个就是那一些 component source 之间一定会是 uncorrelated， 因为我刚刚说假设是 independent 就一定会是 refer 说它是一个 uncorrelated， 但是我刚刚说 uncorrelated 不见得代表它是 independent 哦。好，所以第一件我们还是会让不同的 source 之间一定是 decorrelated。 第二，我们会让这个 source 各自的分布去迭代，让它尽量趋向一个最极端的一个非高斯化的一个分布。那这个结果我们就会认为说它是一个这个 ICA 得到了一个 independent component 的一个结果。那当然这个在计算上啊， PCA 跟 ICA 有一个根本上的差距，说 PCA 我们刚刚其实都只是在 measure 它的 covariance。 那 covariance 刚刚大家有看到它其实都走上一个平方向，就是两个变数的相乘，所以我们说它是一个变数的平方。这一个我们说 second moment 就是它是只用到一个二次的一个量测量。但在 kurtosis 里面，它其实用到的是这个跟这个平均值，现在的 mu 就是平均值的一个四次方的差距，我们称作 force， 就是 force 四那个 force moment 这样的一个差距。所以它所 contain 的资讯量也不太一样，一个只有 second moment， 一个是有force moment， 是有点差别的。那当然量测所谓非高斯程度不只是有 kurtosis， 也有像一些其他像 neg entropy 或像其他的一些这个 InfoMax 的方式，就是 Information Theory 的一些方式。不过那个大家目前是不需要会，如果你对其他方式有兴趣，他们 code 一样可以 download 到。但是我们今天所使用 demo code 其实是 based on 这个其中一种方式，我们称作 fast ICA， 它是在迭代上的一个比较快速收敛的一种方式。那它可以用这个所谓 kurtosis 的方式来 measure， 去 push 这个 non-Gaussian， 你可以到一个最大的一个情况。好，原则上来说独立成分的分析流程像下面这个样子。这边很抱歉我一定要写英文，因为我想了老半天不太会翻那个 whitening process 这个中文，所以我只好全部写成英文。这个我们先看它第一步，它第一步其实跟 PCA 一样， PCA 就是你会先做一个 remove mean， 就是我们说因为我们其实称作 center data， 就是把这个 data 拉回正中央的动作我们称作 center， 所以我们一样会做这个 remove mean 的动作。那第二步其实在这个 whitening process 里面，我们其实又把它称作 sphere data， 我们让这个 data 的分布情况变成球形化。这跟刚刚不太一样，我们刚刚说在 PCA 里面其实我们只有去 decorrelate 我们这个 data， 那它最后的分布其实不见得是球形化，它其实可以是像我们刚看到这个结果好像是方形的啊，像这个是一个 decorrelate 的一个结果，但你会发现它这个情况可能是一个菱形或是一个方形的情况。但是像这样的情况就差在哪里，你可以看到说这个我们看到这个每一个 component 像这个 PC1 跟 PC2 它们的 variance 差距很大，一个是 0.55 一个是 0.09， 但是我们因为这样才可以知道谁是比较重要谁是不重要。可是在 ICA 里面，如果我们已经经过 PCA 处理，比如说我已经留下两个到三个的这个 principal component， 我要来做后续 ICA 的分析的话，实际上我会希望这几个 component 所拥有的重要性是要拉成一样的，因为我已经在前面那一步 PCA 就已经做了这个 weighting 了，所以我会希望在后面 ICA 的时候是把它拉成是一样，所以我们称作是一个 scale data using variance， 就是我们会比如说这是 0.55 好，我们就让这个 data 去除以 0.55， 这个 data 是 0.09， 我们就让这个 data 去除以 0.09， 所以等于说我把这个 data 缩小把这个 data 放大，我们希望最后拉成所谓 univariance， 就是我们希望让大家这个好像 data 在后续的评估上的重要性都是一模一样，或者 content 资讯上都是一模一样。所以这概念在 data 的分布上其实就是一个球形化，我不会让它再是一个比如说特别一个轴向，比如说这个轴向就特别大，我们刚刚说 PC1 轴向特别大，另外轴向可能比较小，但我们现在就是希望它们可以 equal weighting， 所以它可能会是一个球形或是一个 at least 是一个正方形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这个 whitening process 跟我们前面说 PCA 流程比较不一样，是第一步是一样的，但是它多了一步就是 scale variable， so that 就是让他们这个 make their variance 都是 equal to one 这件事情。那这个其实也是可以用 PCA 去做嘛，因为我们刚刚说 PCA 不是算完之后你也可以得到 eigen value， 就它的 variance， 所以就像我刚刚说你要去除以他们各自的 eigen value 或是除以他们各自的 variance 就可以得到一模一样的结果。所以总和来说这两个步骤我们其实会统称为 whitening process， 或者有时候你会看到 whiten data， whiten data 指的就是说你把一个 data 做过
decorrelate and 这个 univariance 的动作，那我们就称作是一个 Whiten 的 data。OK， 好，那这个动作非常重要，我们会在真的执行这个我们刚刚说要去迭代它这个过程，让它每个 source 都趋向一个 non-coherency 的这个情况之前，我们要先完成这两个步骤。OK， 才能够在做后面的这个动作。那后面这边就是我刚刚说这个 optimization 的 algorithm 非常非常多，像我们今天要用的是所谓的 fast ICA， 它的优点就是迭代速度大概是别人的可能五分之一到十分之一的速度。那当然也有所谓的刚刚提到 InfoMax ICA， 它是非常 information theory 去做。那有的人会说在某些情况下可能 InfoMax 的效果比较好，有些情况下可能 fast ICA 比较好，不过 general 来说，其实我会认为各位在第一次接触到 ICA 的时候，先学会用 fast ICA 就已经非常足够。好，所以就记得这件事情，其实我们透过 whitening 跟 non-coherency 这件事情，其实我们就可以去推销说，其实这个 data 其实他们之间会是一个，就 source 之间会比较是一个 independent 的关系。好，我们再回到刚刚一模一样的例子，就是我用一样的讯源，就是 sine wave 跟这个 triangular 的 wave， 我用一模一样的混合比例，就跟刚刚说的五种，一个是各半，第二个是 0.7 的 sine wave 比较多，第三个是 0.7 的这个triangular wave 比较多，第四个是反向的混合，第五个都是 noise。 我用一模一样这个 code， 我来试试看我用 fast ICA 会不会能够解析出，我当然理想答案就是解析出左边这两个原始的讯号来源，我希望是不是能做到这样一个事情。好，那这边的话实际上这个 fast ICA 它不是 Matlab 里面内建的程式码，它其实是我先帮各位 download 下，它其实是一个芬兰一个 group 写的。那这个的话你会发现它其实存在在你那个资料夹里面，你要记得如果你之后要用在别的地方，这个都一定要包进来。这个那资料夹里面都有一个所谓的 fast ICA 底线25是它的版号，它是第 2.5 版这样子，所以这个是 fast ICA， 然后里面其实包含了很多这个 M file。那你在 call 的时候，其实只会去 call 叫做 fast ICA 这个 code， 但是它自己会去 call 其他的 code， 就是它包含比如说做 PCA 啊，做 whitening， 它会自己去 call， 所以你只需要去 call 一个 fast ICA 就这么简单就行了。而且它这个 GUI 的好处是它还提供了一个图形化的界面，对于像你们可能是初学者来说，它可以让你很直接去调控参数，而且可以很快得到一个回馈。等一下我们来试试看，各位就会知道这个意思。好，那大家记得一件事情，就是如果你要去使用这个 toolbar 的时候，记得我们一定要加这个路径到我们的这个档案里面。所以我们先把这个我写的这个 m file 打开来看，你就会知道我会有一个 add path 的这一行路径。我们先开启这个 test fast ICA 这一个。好，在第六行的位置你会发现这边我就加一个 path， 然后括号 path， 然后逗点这个东西。这个其实就是告诉你说，这个我们之前说过，在这个斜线之前点就代表是当下的资料夹，所以我在这个原始已经有了这个 Matlab include path 里面，我再多加，因为我们说逗点就是续加上去的意思，我把原始 Matlab 里面有的这些 path 再多加上这个当下资料夹里面还有一个子资料夹叫做 fast ICA 底线25这样的一个路径。那他等一下在 call 这个方向，他就会去搜寻那个资料夹里面的 code， 看有没有符合你这个叫 fast ICA 这个 M file。所以这一行一定要做。如果这一行你其实不是放在同一个资料夹，是放在别的地方，你可以把它改成绝对路径。比如说你知道我就是放在比如什么 C 槽啊，什么像这样 C 槽下面，或者什么 desktop， 你放在这个 C 槽的这个桌面底下这样子。诶，这边少一个。像这样，你可以就是自己去兜一个绝对路径。这个写法只是一个相对路径，就是我说相对于现在路径，我的有一个子资料夹叫做 fast ICA， 所以这两个哪一个都行。这个如果你 confuse 要哪一个的话，你就是 help 一下这个 path， 应该可以得到一些答案。好，就这边你看到这边我们今天做的事情一模一样嘛，就是我们这个 create 这个讯号的方式都一模一样，怎么混合都一模一样，差别就是差在我刚刚这边是接principal component 那个 function， 然后我现在这边就接一个 fast ICA 的 function。 那这边的话我们先废话不多说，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它到底怎么 run 的好了。这边你会发现在这个程式码里面其实有三行，就是同样都叫 fast ICA， 其实有好像有三行 code， 这个是用法上不太一样。我先建议各位你先把第一行 mark 起来，解开第三行。第三行你会发现它跟第一、第二有点不太一样，它在 fast ICA 后面多了一个 G，
这个 G 代表的意思是那个 graphic user interface， 就是一个图形化的界面，可以让你去比如说按 button 或按什么来取得一些资料。你知道 run 这就会知道是什么意思。我们现在下 F 看看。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刚刚我说 X 是我的原始 data， 我现在就是把这个 X 的 data 丢到这个 function 里面来，它会开启这个资料夹，这个 window 来。这个字可能如果你们看不清楚的话，你最好在自己的那个电脑上 run 一下，因为这个不太能够放大。你看到这边，它上面这个第一个地方，它会先告诉你说你现在输入的这个 mix 的 signal 是什么样一个情况。比如说 number of signals 是5，你现在是有5组讯号 ，number of samples 每一个讯号里面其实有1000个点。你要先确定，如果你的 X 丢错，你就会发现你的 number of signals 是 1000， number of samples 是 5， 你就要很小心，这个是不对的 dimension， 你要改一下。它这边也提供功能，你可以按下 transpose， 你按下 transpose， 你会发现它可以立即的帮你把这个讯号做一个这个转置一个动作，但是你现在是不要按哦，刚刚示范给大家看，大家现在不要按。好，你如果要确定一下说这个输入讯号对不对，你看一下这个右下角有个 plot data， 它可以直接帮你就画出我们刚刚画出一模一样的图来，就是告诉你说，哎，你这个讯号输入进来是不是真的是你预设的一个样子？这是一个图形化界面的好处。好，第二个这个 panel 上面，我们说第二个这个我们就称 panel， 就是一个框框，我们称作 panel。这个 panel 里面它在设定的是一个 dimension， 既然想到 dimension， 就是我们刚刚说的 PCR， 它可以帮你做一个 dimension reduction。所以你看到现在预设是5哦，我意思就是说其实你是5个 signal， 所以最多就是5个 dimension， 也就是说你不降的意思了。但是不降有坏处，就是你等于是把 noise 都包含进来。那这个 noise 包含进来这件事情其实会影响到你分析的结果，就是它不是说完全得不到好的独立成分，而是你可能按10次分析，它10次的结果都会有一些 bias， 有一些不太一样，就是因为这个 noise 它本来就是 random， 我们刚刚讲的这个 noise 是 random。好，所以这边你其实可以做一个处理，你可以这么做，就是你可以按一下 reduce dimension， 这边左下角有这个，你给它按下去，它就会出现这个新的一个 figure。 这个 figure 很贴心，它帮你把这个 eigen value 给画出来。这个 eigen value 的画法就跟我们刚刚那个是刚好相反，我们刚刚那个是在画累积的嘛，它现在是画各自到底包含多少，那它这个其实是 normalize 过，所以不会到实体这样，这是它的 eigen value。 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这个横轴就是 1,2,3,4,5， 你现在有总共5个 dimension 或5个这个转换过的 variable。 那你现在比如说它告诉你说第一个 variable 其实它所包含的 variance 或者我们说 eigen value 其实是高达 0.5 几，但是你看到第二个 dimension 它就会掉很多，因为我们那时候说它的这个曲率在一开始就会掉很快，所以第二个就只剩下 0.1 左右，那第三第四第五其实就越来越少。所以 at least 这样一看，我就认为说，诶，至少这个4,5应该可以丢掉，因为它包含量太少。那当然现在我其实是有一点 bias， 因为我自己知道我 simulation data 是两个主要的成分，所以我会认为其实只要大于2都好，对，就是2或3这样都好。好，这边是可以调，这边我们先不调，因为要先给各位看一下如果你全部都用会有什么情况。当然这个如果你要调的话，就是这个数字你可以 key， 但因为我们是写 1-5， 你可以改成 1-3，我们很少会改这个一啦，因为我们不太会把第一个丢掉变成 3-3 或 3-5， 这样是应该是搞不清楚状况的才会这么 key 啊，所以一般这个一定都是一啦。好，我们先保留原本就是 1-5 这样。那这边你当然可以按 original dimension， 就如果你刚刚改成 1-3 的话，它可以按一下 original dimension， 它就自己跳回 5， 它会自己跳回 5， 就是它一个这个。你可以按一下这个 plot Python， 这就是它那个 Python data 的一个样子，就是但这个可能比较不直观，它有点像刚刚那个我们说 Python 就是 PCA 再加上一个 Uniference 的动作，所以这个图其实很像我们刚刚说 PCA 算出来的那个 Uncorrelated 的图，就是 Principal Component 的这个图嘛，所以会很像，但这个不是我们想要，因为这个还没有经过 Non-Gaussianity 的一个 Optimization， 所以这不是我们想要，但你可以画出来看一下。好，那接下来这边在最下面这个才是我们执行 ICA 做这个 Optimization 过程中需要调控的参数。好，比如说里面有个 approach， 有一个 number of IC， 还有这个 non-linearity， 这个其实都是你可以做调控，但是我可以告诉各位，你要调只有 number of IC， 其他不用调，因为它既然设成预设，就是它是一个
针对大多数情况都是一个 default 或是 optimal 的一个选项，你不太需要自己去调动它。所以主要在这边，现在问题就来了，我们常常就要去想说，到底你认为这个 independent component 应该要有多少？那当然现在这个是特例，因为我就知道就是两个，最多三个，就是加一个杂讯，了不起是这样。但是你说第三个是杂讯，其实也不太对，因为如果按照我刚刚这个式子的写法，仔细看哦，我刚刚这个式子的写法，我每一次都加上一组 render 的讯号，每一次都是一组 render 的讯号，所以说出来其实它总共有1、2、3、4、5，有五组杂讯。这五组杂讯不是一组，其实是每次 random generate 出来，所以它其实是五组不同的杂讯。所以理论上来说，其实你真的硬要说的话，可能应该是有七组。这样讲好像怪怪，因为我们最多只有五个量测量嘛。所以这边假设我们先就是偷吃步一点，我就写好，比如说我写三好了，我就两个 source 跟一个 noise 好了，我就这样子。好，这样的一个情况，我就已经可以按下右下角有一个 plot IC。就是它可以帮你运算完之后，帮你把这个 independent component 画出来给你看，你就按下去看，你看哇，太漂亮了！这个它一解出来的 IC 就长这个样子。第一个一看就是我们刚刚说的这个 triangular 的一个 wave， 第二个就是我们说的这个 sine wave， 那第三个可能就是 noise。这是很漂亮的原因，就是在于说，我们先回到我们生理议题上，我们什么时候会用 ICA， 一定是我们认为我们的讯号不够干净，或者是我们认为这个讯号里面藏了一些有意义的生理讯号在里面。举个例子来说，比如说先前我们说呼吸机这个受到心跳的这个影响，我们可能就会希望把这个量测到的这一些 EMG 讯号解析出看有没有 component 其他是心跳，然后把它丢掉就好。或者是 EEG 里面我们会提到说眨眼这件事情， EOG 只要一眨眼它都会涵盖到可能比较前侧的像 prefrontal 这些 channel 里面，是不是我也可以经过 ICA 解析出这些眨眼讯号之后把它丢掉，那事情也就简单。那某些情况下也有可能是有一种假设，是大家会认为说这个 EEG 它可能是来自于有限的 source， 但是经过 photon conduction 散布到整个 surface 上面，那会不会其实你所量测到二三十个 channel 其实它只有来自于一两个或是五六个真正有意义的 source 上面，这是大家可以应用的一个情况。好，那我刚刚提到这个实际上我们现在所选用的这个 dimension 是5，所谓5的意思是我们没有做 noise reduction， 所以仔细看按 do ICA， 对，这每一次它就会重新算一次 ICA。 你看第一个大家先观察到顺序好像跟刚刚不太一样，我们在解这个 IC component 谁先被解出来这件事情不见得是固定的。好，再来你仔细看刚刚这个，我们开始说的是 sine wave 嘛， sine wave 不是应该一开始是往上跑吗？它现在是往下跑，所以这个是一个就是负号刚好相反的一个 sine wave。好，多按几次，你看我按到第三次程就发现，诶，这一次居然就完全解不出其中一个，就是我们刚刚说 triangular 的这个 wave 来。这个问题就在于说，因为它有 noise content 在这个讯号里面，所以它有可能会导致你可能按十次里面可能会有三四次都是理想的结果，但是可能会有五次左右会是有 noise 在里面，所以你可以连续一直按，不要客气，你就一直按，你看你这个每一次看到有两个解析出来的几率高不高？好像也不错，但是那个有两次是杂讯的机会好像也不小。所以这问题就来了，这个最根据里就出在这一个，你有没有先用 PCA 去做这个 reduce dimension 动作。所以好，假设我们先把它设成，因为我现在的记得我现在如果 IC component 最后要看是三个 IC 的话，你最多这个 dimension 只能 reduce 到三，记得就是你的不能低于三，否则它会看不到三个。比如说我现在就加上最低就是三，我现在在做这个 ICA。好，我现在一样连续一直按，你看现在不管我按几次，其他每一次都可以解析出正确的两个 component 加上一个杂讯，大家应该可以看得出来吧。所以这就告诉你说，其实当你的讯号里面如果有 contain 一些 noise 的时候，你会有时候觉得那肉眼上看起来根本没有什么，可是在数值分析上这些 noise 其实会造成一些影响。所以有时候这个 denoising 的步骤是必要的，就是在你算一些特别是 covariance 啊 correlative 啊这种事情里面啊，其实这个你的这些统计板就会预估到一些统计上的 error， 如果你还加上了 noise error， 其实会对你的这个结果会有一些不一样的影响。那当然现在是因为我们是自己 generate 出来的 data， 我已经知道这个 noise 的量，那当然未来如果你不知道情况下，你要小心的去推估一下到底这个一般我们都会去看说这个东西，我们会去算，我刚刚不是算一个所谓 cumulative 的一个 percentage， 其实一般我们会取到至少 90% 以上
比如说，我到底要包含几个 dimension 才可以累积到 90% 以上的 variance，我才会认为说这个是资讯量足够。如果说我只包含到 80% 以下，我可能会认为很多有用资讯都被你丢掉。所以这是一个 criteria，就是说你可以像我刚刚一样去算那个 curve，然后你去找到了哪一个 dimension 之后，这个 variance 是大于 90% 或大于 95%，90、95跟 99.5 这三个数值都是我们常用，端看你今天对于你这个讯号多有信心了。好，那我们解一个更直观的例子。如果说今天我根本就只想要猜我那原始的两个，我根本不想看那个 noise，我其实可以更狠心的，我把刚刚这个变成 one to two，然后我把这个 number of IC，你看它自动会跳成 two，它会降到最低的一个情况。好，我们 do ICA，你看，当然现在就是我不管按几次，它这个解就是非常 concise，就是这两个 component。所以透过这个视窗，如果你在开始测试你的讯号的时候，比如说你想要看它的 eigen value，或是你想要看它的这个讯号的情况的话，你可以很单纯，就是用我刚刚说这一行 code，你就切换到这行 code，它就可以帮你做这个测试。但是你要拿到那些什么 IC，比如说 IC signal 或是那个 mixing matrix 或是mixing matrix 这件事情，你可能是要回到前面这两行来。只是说这一行，像我刚刚测试完，我就已经知道，我其实只要用两个 dimension，然后就是用两个 PCA dimension 跟两个 IC component 的数目，我就可以很漂亮解析出这个两个原本的 source 来。那我其实就可以回到刚刚这一行，比如说我现在回到第一行，我就可以做一个动作，就是我刚刚说这个我要调的地方有两个，一个就是 IC number，另外一个其实就是 PCA 的 number。所以其实这两个参数为什么我在刚刚在一开始的时候，我其实写在最上面，这是我预设，就是我写33。所以理论上，如果你按照这个样子去 run 它，我们看一下，直接按 F，就是它跑完之后，我直接自己去 plot 这个 ICA signal，这就是我们刚刚看到那个 plot IC 那个动作，就是 ICA signal 把它画出来。所以假设我按下 F5，按下 F5。好，你看这就刚刚跑出来，是我现在设三个嘛，所以你 run 几次的结果就跟刚刚一样，就是它会顺序上会变，正负号会变，但是大概都可以看到两个主要成分加上一个 noise 这样的一个情况。OK，那当然一样，如果你只想要看这个，你已经很明确知道就只有两个，当然在一般生理的这个，生理的情况下其实不太可能达到这样的一个这么明确的一个目标啊，所以一般我们可能会比较保守给多一点这样的一个情况。好，所以应该这样慢慢看。那这边有一个第二行，你会想说这第二行在干嘛的？第二行如果你把它解开仔细看，刚刚那个 PC number 不见了，它变成是它在最后面换了一个 interactive PCA on。它的意思说，它可以让你多一个步骤，就是让你看一下刚刚的那个PCA dimension，就是 eigen value 那个图啊，再让你手动去 key 你要几到几。啊，比如说我现在 run。所以我现在用到的参数，你看，如果我是用这一行，其实我就没有用刚刚那个 PC number，我只有用到 IC number。所以他现在只知道我要分两个 component 出来，但是他不知道我到底要用多少 PC，要由等一下你跟这个 map 做一个互动来决定。所以假设我现在去 run 它，你看它跳出一个 icon failure 这个 figure 给它画出来给你看，然后它在 command window 上很耐心的等候你，告诉它你要多少。所以第一个，它先问你说 the index of the largest icon failure to keep。就是我们刚刚说那个，在刚刚那个视窗，它不是 1, 2, 3 or 1, 2, 5，那第一个数值是多少？所以你看它后面的括号预设是一啦，你其实就乖乖打上一，按下 Enter 就好。那第二个就是问你说 the index of the smallest eigen failure to keep。那现在你可能就可以 key 比如3或2之类的，就是你看过这个图之后，很像刚刚一样，我们看过这个图之后，我就可以直接去算。所以像这样按下 Enter， 它就会出现一模一样的结果。那当然，这在使用上，你会发现，其实我们如果在跑大量资料的时候，我当然不会希望每跑一笔，我就要自己在那边 key 一次。我今天100个，我就要 key 100次，那我不是累死？那当然反过来说，你觉得说那这样不严谨啊？100个人怎么知道你100次、2次要 noise content 量都一模一样？这也对嘛。所以这件事情其实，如果你要让它 automatic 去决定的话，最好的方式就是我刚刚说这个 PCN number 要怎么决定，你不要自己手动在前面 key， 不要在这边 key 好，而是说可以先在前面接上我们刚刚说那个principal component 这个 function， 它不是会输出 eigen value 吗？你就可以用那 eigen value 来决定它这个 accumulated 的 percentage 是多少。那不要忘记，因为其实这个 face IC 它本身就包含 BCA， 所以你那个只是额外做，你不要再那么搞，刚就是把那个
BCA 算出来的 BC 再把它丢到 Base SA 里面去做，那个会有一点 bias， 所以你就记得这个，你额外记得 BCA 就是为了要让你去 automatic 去算这个 eigenvalue， 这是可以的。好，所以原则上来说，其实你如果确定了你的这些 information， 就是 BC number 跟这个 IC number 的话，其实你可以直接用第一个让它 automatic 去跑，比如说你有10笔资料，就10笔资料的一个回圈了。好，那这个就是我刚刚说到是画那个结果。那这边一样，我们会提到，我好奇的一件事情是说，如果我今天把这个 ICA 都算出来之后，如果我现在把其中一个这个独立成分给移掉，我可不可以 reconstruct 出更干净的一个讯号？就像刚刚很像 PC 的概念，只是我现在更有把握。举个例子来说好了，假设我现在让它回到33，因为我说3我才能看到 noise 那个 term 嘛，如果2的话就是三 wave 跟那个另外那个 turn， 比如说这一个，我现在知道说第一个我的画法是 1,2,3， 就是三个 IC， 所以第一个如果是它代表的是一个 noise 的话，这边你会发现因为我加了一个 return 在中间，所以它不会 automatic 去跑这边，原因就在于这个 reject， 你到底要 reject 哪一个 IC， 它每次会不一样，所以你要先它 run 完上面之后，你再手动去改，比如说这是它第一个、第二个或第三个，假设这一次跑出来它的 noise 在第一个 component， 我现在就再把第一个丢掉，那你就要在这边 key 一，那你就只要直接把这一段给复制下来，就你要改其实有这个数值啊，它就会帮你去算一个这个把一丢掉出来的结果，然后画出来给你看。所以像这个图就是它把 noise 完全丢掉之后，剩下三 wave 跟这个 triangular function 的一个结果。那当然你也可以换一下，调皮一点，如果我们刚刚已经知道这个第三个是这个 triangular wave， 我试着把它丢掉，比如说我现在改成三，那我现在剩下应该就是杂讯跟三 wave 这样的一个选项，我用这样去 run， 你看到这个，哎，刚这里面所有这个 triangle 的这个成分都不见了，所以这就很有趣。如果说我今天可以解析出心跳的成分，那我就把心跳全部丢掉，那我解析出来就是一个没有心跳干扰的一个讯号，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讯号的 quality。好，这个 code 大家可以玩玩看。好，所以再次强调，这个大家一定要记得 PCA 对于这个 PCA number 就是你 reduce dimension 对于这个 ICA 的影响，大家记得就是你 noise content 量太高，不要偷懒每一次都 full dimension， 这样做出来的结果它的那个 reliability 会很低，你每一次 run 每一次都不一样， ICA 的顺序不会固定，所以如果你要挑掉什么成分的话，你可能需要手动挑掉，除非某一些特定的情况你可以用 correlation 的方式去做一些计算，正负值也不固定，一般你也只能这个样子，除非像我刚刚说你生理讯号你本来就知道它应该正值或负值，你可以自动做一个翻正的动作，这没有问题。好，那最后这个部分其实它是两个例子啊，就是我们就直接来看一下这个如果我们用 surface EMG 去去除这个心跳讯号会长什么样子。这个当然是黑熊那边来的 data， 那这个是贴了8个 channel 在呼吸机还有在一些这个横膈膜上的肌肉或是腹肌上的肌肉得到了一个讯号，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这个讯号，当然我们之前就已经介绍过这个讯号其实不是那么干净，就是这个看起来像是 EMG 的讯号没错，但是像这个里面很明显就 contain 了一个很像是心跳 peak 的一个讯号，你会发现好像有些圈套比较小，有些圈套心跳的信号就比较大，这概念就很简单，就像刚刚那个鸡尾酒会的概念一样，如果你今天这个贴的位置远离这个心脏位置的话，自然它所recall 到这个 cardiac 的 signal 成分就会比较小，所以它现在就是一个，你可以观察它其实就是一个 mixture 不同成分的一个 mixture 的一个现象，有一些混了它当下的这个 EMG， 有一些混到这个 ECG 的一个讯号，所以我们现在概念就是我能不能透过独立成分分析法去把这几个成分给还原出来，这个是你可以看到，这是经过我们刚刚那个我把我认为是心跳讯号丢掉之后，再重新做像刚刚 reconstruction 动作之后，你可以看到这个每一个 EMG 的讯号就很干净，当然它不见得能够去除很干净，如果你很用力仔细的看的话，其实它还是有一些心跳的，但是已经很明显比刚刚好非常多。 OK， 这是我们那时候设三个独立成分，你可以看到它其实这个三个独立成分里面第一个 component 就是 IC1， 其实它所content 就最多心跳一个成分，那2跟3其实大半都是 EMG 一个讯号，所以我们最后是把 IC1 给丢掉，然后留下2跟3。那这边当然就会有一个问题，就是之前黑熊有问过说，那我们到底是用
四个 channel 来量测就够，还是要八个 channel 量测够？你会发现我们可能最后四个或八个 channel 最后都是还原出比如说三个或四个 independent component， 因为我可能认为就是这个 source 可能就来自于几种，一种是心跳，一种是呼吸机的这个 muscle 讯号，一种可能是那个横膈膜 muscle 讯号之类的，你可能就是认为有三个或四个 independent component， 所以你会就拆成三到四个。可是问题来了，就是你今天有四个 measurement 跟八个 measurement 的差别在哪里？谁猜得出来？就差在我前面那个 PCA reduction 的一个差别。因为你量四个，说实在你四个，如果你想要解析出四个 component， 你根本一个都不能丢。也就是说你根本没有办法做 noise reduction， 或最多你只能丢一个留下三个。但如果你今天是八个圈的时候，表示你其实有余裕，你有这个空间去选择我要丢掉多少的一些杂讯的 dimension， 这是一个问题。所以一般来说我们会认为说，你同样比如说有三个四个独立成分，但是你的量测量越多，你其实理论上应该会得到越好的 quality， 理论上是这个样子。好，我们看一下这个 code， 这个 code 是在那个 EMG 这个资料夹里面。好，你就开这个 EMG 底线 fast 的 ICA。那这边其实就是我们把刚刚那个 ICA 就套用到不同的 data 上面嘛，所以一样你看我还是 include 这个 fast ICA 这个 path， 那 sampling rate 是 2000， 就是这个 EMG surface EMG 当初 sampling rate 是 2000， 那我现在甚至是我把 PCA reduce 到四个 dimension， 但是我最后只看三个独立成分。好，那这边一开始是先把原始讯号画出来，就是我 load 进来之后我就把它 display 出来，那这边当然就是我就在做这个 face IC 的部分，所以这边其实跟刚刚都一模一样。我 face IC 分解完之后，我就去把独立成分画出来 ，ICA single 也画出来。下面就是决定你要的，一样的 return 下面你要等下自己 key， 就是我现在要丢掉哪一个 ICA 的 component， 就是哪一个 IC component， 然后再去做这个 image reconstruction 或者是 signal reconstruction。OK， 所以我们让看这个，如果你直接按下去的话，它应该会跑到 return 结束，所以。你可以看到先是原始的这个，因为这个荧幕比较小，就是八个讯号勉勉强强看一下，然后这是它解析出来的三个 IC component， 所以以肉眼来看你就知道说其实如果真的要丢一个一定是这个要被丢掉。那你这边就可以试试看，如果说你这个 PC number 如果没有调好，你可能每一次 run 出来这个 IC 的 component 的 curve 都会不太一样，所以这个是可以稍微试试看。那当然这边我说因为一开始你在测试的时候可能对于这个 data 是未知的，所以你其实可以先去抠这个function了，就是我们说你把这个丢进来，那这样，你可以选择就是我不要去抠上面第一个function，我去抠我说 face ICA G 这个function。好，所以现在你现在输入就是你这个要对嘛，就一样是八个 signal， 然后这个56158个点，所以你可以 pass signal 要长跟刚刚这个一样，好一样，然后如果不对，你就要这边做一个 transpose 的动作，但现在不用。然后你一样可以 check 一下这个 dimension， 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八个 channel 其实你看到大概到3到4的时候好像都还 OK， 但是后面可能就会越来越少。那理论上因为我们想说至少我们现在可能会想看3个或4个，所以大概我们会保留就是至少要3个嘛，3或4这样的选择，那后面可能就不要都保留。你也可以试试看，就是如果你今天保留的越多啊，比如说我们刚刚是3个、刚刚是4个，我们现在就用8个全部都用好，那现在一样我分成跟刚刚一样三个 component， 你可以看看说这个每一次我 ICA 出来的结果你看就不太一样了。我刚刚那个是只有一个 component 是包含了这个心跳，现在当你分不好的时候可能会有两个 component 有这个心跳的成分。 OK， 那比如说你多按几次，你看这个也解得不好啊，都不好。有的时候我们那个 trade off 的方式是我们也可以在你做这个 IC 之前我们先做一个滤波，因为滤波本来就是去杂讯嘛，去一些高频杂讯，所以你可以用这种方式来在你 dimension 有限的情况下，比如说像现在黑熊只有四个 channel， 那我可能就会建议他先做滤波，我们再来做 face ICA， 就是把那个 noise 量尽量的降低。所以你看我如果先用8个的话这个效果就很不好，如果说我先降低一点，比如说我先降到用6个，然后一样我现在只解出3个 component， 我看这个结果，好，看到还是有混合的，哎，怎么解好像都差不多，都还是这个，哎，有一次好的，就是它比较不固定，可能有几次会出现好的，有几次出现不好，这个又是好的。
所以就告诉你说，这个可能 noise 含量也还是太大，所以我们后来试到4或3，这样。这个要记得改，它都自动跳成那个跟你 dimension 一样，像这样。那这样可能你每一次出来的结果就会比较 consist， 就是两个是比较你想要的，一个是比较是那个心跳为主的，就是你可能要稍微做这样的一个动作去 check 一下这件事情。那当然理论上来说，你看最低可以降到3嘛，可以试看降到3，是不是就更干净 ？OK， 所以这个是你可以透过这个界面稍微对你的这个 data 做一个简单的测试。那这个基本的概念，我相信各位应该有一些基本的了解，应该就可以帮助各位。好，那最后的例子是看这个一样，其实就是都是在换 dataset。我们现在把 dataset 换成那个 EEG， 然后想试试看说这个，假设我现在这个是一个34个 channel 的 EEG， 那后面3跟34其实是这个贴在眼睛这边，就是我们说 HEOG 跟 VEOG 的这个 EOG 的讯号。举个例子来说，这个是左边这个，就是我们所看到这个 HEOG 跟 VEOG 的一小片段，只有2秒钟的一个片段。你看到这个，其实就是在你眼动左右动的时候，就会出现这种很像方波或是这种很尖锐波，这种其实代表你眼睛在动。那我们就是好奇，到底这样的一个眼睛在动，希望会不会就是 mix 到你的这个surface 的这个 EEG 里面去了，就一样道理。所以这个右边是我们做，就是如果我在做这个 ICA decomposition 的时候，你不要把那个3334给混进去，你不要把眼动也混进去，因为理论上来说，就是眼动比较容易混到这个我们说 brand 的讯号，就是 EEG 的讯号里面，但是 EEG 讯号比较难混到这个 EOG 里面，所以如果你把它加进去，它其实是一个很强的独立成分。可能会有一点 bias， 你会解出非常非常漂亮的 HEOG 或 VEOG 的讯号，但是可能对于这个讯号的解析上可能帮助不大，这是你可以试试看。那这边是结果，就是说我们解出来就是有两个 IC component。通常像这种结果，就是我现在因为我有知道我的标的就是 HEOG 跟 VEOG 长怎么样，所以我其实可以把我解析出来的 ICA signal， 我都拿去跟我这个 HEOG 或 VEOG 做一个correlation， 就是去算它们相关性嘛。那相关性如果够高，可能就认为它是由 HEOG 或是 VEOG 来 dominate 的一个 IC component。所以像这个例子来说，这个是我去解15个 component， 那这是第一个 component， 它跟这个 HEOG 有一个 0.76 的一个相关性，所以就代表说它的这个波动可能是 depend on 这个东西。所以你可以看它这个波动，其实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个类似的一个波动。就它可能是受到它的影响，不会 exactly the same， 因为这一笔 dataset 其实是来自于这个方云那边，它其实它没有收 prefrontal， 它最前面那一排其实是收到 F 这边，就是已经有点上来，就是它没有收 FP 这一排。通常如果你的这个讯号里面有含 FP 的话，你的这个眼动杂讯会去的比较好，因为这个 FP 已经有点远，所以它的 weighting 已经有点小，就距离有点远，所以这只能看到就是有一个是 0.7 长这个样子。那这个是另外一个，就是它是 IC4， 它跟 HEOG 的相关性很低，它是 0.085， 但它跟这个 VEOG 的相关性 VEOG 的相关性有高达 0.62， 所以我们会认为说这个是比较跟这个相关，就是它在往下掉的时候它可能会往下掉，这个往下掉的时候可能这边也会往下掉，或者这边有一个 peak 的时候这边有一个 peak 这样的概念。但当然这个中间一定会经过方向盘上去跟 mix 的概念，所以这组其实不是很好的一个范例，因为它其实没有把眼动这个讯号解得很好。那当然原因就是因为它没有一个 FP 这个 channel， 只能加减用。就是一般我们在写文章中可能还是要写说我们用 ICA 去除这个眼动杂讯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这个流程其实都跟刚刚这个一模一样，就是我只是把讯号换成这个 EEG 的讯号，看一眼就好。所以，比如说，我现在可以开启这个，我先把刚刚那个改回来。好，省得之后忘记这个。好，然后我们看一下 EEG 那个 EEG 这个，跟那天差别就在于说，哦，不过 EEG 这个我就要先做滤波，因为 EEG 这个它的频带真的混了很多不同的成分嘛，所以我先把它滤到，比如说1到50，等于说我在这个前面先做了 bandpass filter。先用我们现在说的这个 two stage 一个 IR， 先对这个 EEG 讯号做一个 bandpass filter， 然后我才送进 face 的 ICA 里面去做处理。
OK， 所以这边其实只有差别在就是我就是 load 这个依据之后，我就先做一个 main pass builder， 然后记得我只有丢前面32个 channel， 因为3334就是 HEOG 跟 VEOG。那比较不一样是说这边我在算完 ICA 之后，我现在要试着去 identify 到底哪一些 IC component 是受到这个 EOG 的影响，所以我其实是分两段，就你看这边有一个，这边有一个回圈，就是在算我拿这个每一个 ICA signal 去跟你看第33个就是 HEOG 去算它的 correlation coefficient。 那我刚刚说这个算出来其实会是一个 matrix， 你两个变数就是一个2乘2的一个 correlation matrix， 所以我其实取第二个位置，就是我们说12或21那个位置，所以这个是它在这一个 for 这个 component 对于 HEOG 的一个相关系数。那这边我们一开始其实会设一个correlation 的一个 threshold， 好像事件侦测一样，我一开始是先把它设成 0.5， 如果我找到一个相关性 0.5 以上，我就认为它可能真的是由 EOG 来 dominate， 我可能在后续的这个 reconstruct 上我就会把它丢掉，这样一个概念。所以这个在这边写法就是上面这一段我是去算跟 HEOG 的一个关系，下面这一段就是在算跟这个 VEOG 的关系，所以我这边换成34，这样的概念。那最后我当然会 combine 起来，如果说有一个 ICA 同时跟 HEOG 或同时跟 VEOG 都有关系的话，那当然我就是取一个就行了，比如说13跟 HEOG 很有关系，跟 VEOG 也很有关系，那其实我就丢掉13就好，不需要丢两只13。所以其实这边我会先把它串起来，就是这边我有做一个串接的动作，然后有一个 unique 就是要把重复项给丢掉，比如说你今天这个矩阵里面存了1 2，然后2 3 4 5，你如果取了 unique， 它最后得到就是1 2 3 4，它会把重复的2丢掉一个。举个例子来说，像这样，比如说像这样，假设你一个 A 矩阵长得像这样子，你找到1 2 2 3 4 5 5，像这样好了，2跟5都重复两次嘛，如果你对它做 unique， 它会自动告诉你说其实里面就是单纯出现的这个 turn 值就是1 2 3 4 5，不需要是1 1 2 2 3 3 4 4，避免去重复丢掉这个 ICA component。 所以这边其实就是跑完之后我还有用一个 fprint 告诉你说，诶，其实它会丢掉哪几个 component， 然后这个把刚刚这个 HEOG 跟 VEOG 画出来，以及这个跟HEOG 还有 VEOG 很像的这个 ICA component 给画出来。所以这就是刚刚那个你在跑影片上看到这两张图，就是长这个样子。那当然你在后续去做这个 reconstruction 的时候，你就会把刚刚这个 reject 的 ICA 给丢掉，就像刚刚一模一样，把它丢掉之后再做 reconstruction， 那理论上它就是 remove 掉这个 EOG 的影响。那当然这个 case 其实最后 reconstruct 的结果我没有很满意，因为这个你光看这个讯号就觉得这个相关性其实不够高，如果很好的情况下可以高达 0.8 0.9，那个当然是通常是一般要比较前面的两这样会比较好的结果。那这个是给大家参考一下。好，那最后只跟大家说一件事，就如果你对 PCICA 非常有兴趣的话，这本书已经几乎是这个 ICA-PCA 界的一个 Bible， 所以大家有兴趣可以去看它，只是它里面比较从数学角度去推导。好，今天内容大家有没有问题？